大家好，我是黎浩儿。一件令我会心微笑的事，就是当我揽住我的狗仔，它伏在我心口度瞓紧觉的时候，我就会不自觉咁样笑噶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将一啲深刻开心的回忆摆喺心入面。如果当你哋失意唔开心的时候，都可以随时拎翻出嚟，变翻一个开心幸福的人。